段把沈金时代它的指示或者这个现今天所说的这个今日的真理现有的真理不断的向我们来示范，也是这样的话呢也不断的要做到我们的里面。感觉上来讲好像这个东西已经讲过了，但事实上来讲在每一个时候我们都有这样的一个需要，因为我们需要被这样的话来构成，这不是一朝一夕的。其实我们今天再来读这样的信息来讲，我们觉得都有一个新的看见，这也都是一个新的复兴。所以我觉得我们在重温这样的话的时候来讲呢，我们里面实在一方面呢是要感谢赞美主，一方面呢我们也需要扎扎实实进到这样的话语的里面，好像我们被这样的一个话语所构成，被这样的一个意象呢所管制，叫我们走你的这条道路来讲呢实在是非常的清楚，要不然我们真的走一段时间来讲我们就模糊了，因为外面的一些环境的影响呢我们可能不清楚的。但是我觉得在这样的一个情形之下再提醒我们，所以常常说我们需要一个新的复兴，当然这是延续了过我们所教导那样的一个信息。当我们看见了祭司的职分的重要，就需要来起来来尽我们这个祭司的这个职分。那今天来讲，这个大家的祭司的职分是也和这个复兴是有关的。那今天再把我们带到这条重心线上面，所以一方面我们有实行有操练，一方面呢我们也需要再来重温我们所看见这样的一个意象。所以我今天我还特别去查了一下。当我们在讲到以后一章十二节里面所讲到现有的真理，就是讲到说今日的真理，他那边的注解里就是讲到说这个是我们所接受并且现在所持有的，一方面是我们所接受，一方面是我们现在还持有的。有没有一种呢，可能我们所接受的我们就已经忘记，所以需要这样的一个话再提醒我们，我们已经接受了这样的真理，我们就需要继续来持守这样的一个真理。那当然这一系列的信息呢主要是分了三个部分，我们现在用这边都很清楚，讲到这个高峰的真理部分，讲到我们需要过一个神人的生活，最后呢我们需要照着神的心意呢来牧养，这个是我们主会部里面一个三大的一个方面，好，那我们这一周的信息呢和下周的信息主要来看到这个神圣启示的最高峰，就讲到这个高峰真理的部分。那这篇信息呢就会很清楚的看见我们今天我们所持有的这个现有的真理到底是怎么一回事，那更深的来讲这个部分。所以这篇信息跟下面这篇信息呢都在讲这个一个现有的真理，就是我们今天所看见的这个今时代的一个意象，所以这个里面来讲，大概里面呢分成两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讲到这个时代的意象，那第二个部分呢就讲到这个现有的真理。那这个现有的真理呢，我分成三个部分，当然这个现有的真理就是我们今天所持有、所遵照的这一本圣经，它里面呢分成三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呢就讲到这个三一神。这个全本圣经呢就在讲到这个三一神的自传，所以在信息里面呢从旧约直到启示录的最后一章怎么样来讲这位三一神，他如何经过了过程，他最终呢又和我们这一班他所拣选的人呢成为一。那第二个部分呢就是我们很熟悉的讲到说神成为人为要使人在神的这个生命和性情上但不在神格上的成为神，这个第二部分。第三个部分呢讲到这个全本圣经呢讲到这个神和人之间的一个罗曼史，大家要跟着这个三部分呢来讲这个现有的真理。我讲到这个时代的这个意象，首先提到说在这个神的子民当中来讲呢他都急切里面的需要一个复兴，当然呢对于神来讲的话神是他是不是一个失败的神，但是就我们的子民，我们这边神的子民来讲呢我们都需要得出一个复兴，特别是在以色列的那个在旧约时代里面以色列子民当中来讲的话，他们每一次被仇敌打败里面呢就向神来
来祈求，他们希望呢能够再得胜，好，能够得着复兴。虽然说在人那边呢传扬是失败的，但是在神这边来讲呢，他总不灰心。哦，所以他借着各样的方式呢，兴起一般人呢来做这样的复兴的工作。哦，那所以同样的，我们在主的恢复里面来讲的话，哦，我们也需要看见，哦，看见这个神的心意。所以在前面有提到说有一个时代的一个指示，在每一个时代里面来讲，神都有一般的都有一个这样的一个指示。那这个指示呢，就连着这个意象是有一个很大的关系。所以我们需要呢再来看哦这个时代的意象。就我们今天来讲的话，这个时代的意象已经达到一个神圣启示的最高峰的。那我相信呢，以后呢也大概不大容易。好，所以我们需要呢，好好的来持守今天我们所看见的这样一个意象。那这个意象就是什么呢？就是全本圣经里所讲到的神永远的经纶。那这神永远的经纶呢，就是今天神圣启示的最高峰，也就是今时代的这样一个启示，而我们看见的这个时代的意象。所以他们讲到说，每一个时代呢，神都给了一个意象。那都会有一般的人，甚至说就一个人，哦，他来进这样的指示，为了把这样的时代的意象的启示给当时的人，为了能够来完成神的一个目标，哦，他一个永远的一个目标，哦，所以他这边有讲到说，哦，在亚伯的时代呢，有亚神有给一个亚伯他的一个意象，也给那个时候的一个指示，那时候那个指示呢，就是献那个祭牲。好，在神的面前来施工，为神一个救赎。好，那到挪亚的时代也是一样，那时候的一个意象呢，就是来建造一个方舟。好，那就是挪亚呢，就是被神赋予来执行那个时代的一个指示，好，来完成那个时代的指示。Amen。所以，但是我们今天的时代呢，好，我们今天的时代呢，就比以往呢更往前。不仅我们今天有一个今时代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意象，我们有这样的一个今日的现实，今日的一个真理，而且我们今天所看见的这个意象呢，它还是一个构上我们今天这个时代神所要的这个时代的一个意象，并且呢，它是一个沉寂好以往一切的一个意象，这说明了说我们今天所看见的呢，不是以往的就丢掉了。好，比如说在这个15、16世纪的时候，那么马丁路德看见这个因信称义，所以因信称义是跟那个时代的神给神的他的子民所看见的那时候一个意象。好，那不是说到现在这个时代的时候，就是我们已经往前了。好，神成为人，人成为神，这给我们看见的，那我们就不要就把因信称义这个丢掉了，不是。那个是我们往前的根基，所以我们今天所看见的不仅是今时代的这个意象，而且我们是沉寂以往这一切哦所累积下的一个意象。所以这个本身都在圣经里面就有的，哦，但是呢，之前的人可能没有看见，神没有启示给他们。那今天感谢主，神借着这个历史历代的使徒们，也借着现在的米弟兄和这个尼弟兄。啊，李弟兄和李弟兄给我们看见了这样一个意象，所以我们所看见的是构上这个今时代的这个意象，同时也是沉寂好，这个以往好，这一切的意象。好，那这个今时代的意象，或者说这个现有的真理到底是什么呢？好，这边就是我们刚刚所说的，好，我们先要来看三一神这个部分。那全本圣经呢，都在描绘这位三一神。所以可以说，这个圣经呢，就是这个三一神的自传。那从旧约里面开始，好，一直到这个新约的启示录，好，讲到旧约里面呢，讲到这位三一神呢，他是独一，而且是三合一的神。这边讲到这位三一神呢，蛮特别的，好，他没有这个人性加到他的里面，所以呢，他是同着这些他这个人。哦，并且在人，并且呢，哦，和着这个人来行动，但是呢，他不是在人的里面，他是在人的外面。那到新约的时候呢，哦，就是他从已过的永远呢，进到时间里面。
哦，他成了一个人，借着成为肉体成了一个人，哦，就把这个神呢带到人的里面，哦，这为了呢完成他法理的救赎，哦，所以这时候的神呢叫成成了肉体的神。之前的神是独一而三一的神，这个阶段的神呢是成了肉体的神，就如同在四福音里面，哦，所显示出来的，哦，到了使徒行传和书信的时候呢，哦，这位神呢借着复活成了复合的神。为什么他是复合的神呢？因为他是包罗万有，哦，赐生命的灵，哦，也是一个复合的灵，哦，里面讲了各样的一个成分，哦，就是圣膏油里面所表征的都在这个包罗万有赐生命的人灵里面，为了要把他自己分赐到他所拣选的人里面，哦，完成这个所谓的生机的拯救，哦，啊，接着到启示录的，啊，一章到二十章的时候呢，这时候他提到这位赐生命的灵成了七倍加强的灵，啊，这个就是这位神就是一位加强的神，为了加强他的分赐，因此到召会的堕落，神需要得着一般的得胜者，好，啊，完成他的一个目标，他的心意。所以他成了一个加强的神，啊，七倍加强的灵，啊，最后在启示录的二十一章和二十二章呢，讲到这位神他是一个团体的神，因为呢这位神经过了种种的过程，而且他所拣选的人这个三部分的人呢也因着经过了变化，最终呢，啊，与这位神呢有一个连结调和并合并，成为一个宇宙的一个最终的一个实体，啊，这个就是神永远的目标。所以全本圣经呢都讲到这位三一神。那当然就我们这一方面来讲呢，这个圣经里面也提到说，这位神他因着成了肉体，啊，他就成了一个人，啊，但是就我们这一面来讲呢，我们这般人呢，啊，也因着要经过变化，最终呢来成为神。注意这边的神是讲到在生命和性情上成为神，因为我们是有神的生命，我们也能够有份于神的性情，所以我们里面的生命和我们的性情呢是和神是一式一样的，但是呢我们没有这个神格，我们不是在受人敬拜的这个一个地位，这个身份社会上面，那这个就讲到这样的一个过程。所以我们这般的人呢，哦，因着我们可以有份于这个神性，他后面就列了很多点，哦，哦，第一个呢有份于神的生命，哦，那有份于他的性情，这边的性情特别的讲到圣别，因为圣别呢就是神的性情，因为神是圣别的，所以我们要圣别，哦，另外一个再来讲到这个心思，哦，所以我们里面需要基督耶稣的心思，这个心思就带来一个更新，更新我们的心思，哦，然后还有他的琐事，明白，哦，然后成为有份于他的形象，哦，有份于他的荣耀，哦，那有份于他的显出，哦，最终呢还什么有份于他的样式，好，那形象样式，最终呢就要成为神的种类，好，所以成为神的种类，事实上就是成为神的，好，就是神类类的，好，你们，这个就是讲到说，神要使我们这一班拣选的人，最终呢能够成为神，好，那最后一段呢是一个非常甜美的一段，讲到这个圣经，全本圣经讲到神与人之间的一个罗曼史，啊，讲到这位经过过程的三一神呢，最终要成为丈夫。我们这一班神所拣选的人，我们这个三部分的人，最终要变化成为心腹。那这个丈夫和这个心腹呢，最终呢就成为一体，啊，成为一个婚配。那这个婚配呢，最终的一个结果呢，就是
新耶路撒冷。好，这就是一个最大的一个实体，也就是神他永远经纶的目标。好，所以感谢主，今天给我们再看见了我们今天所接受、所持有的这个现有的真理，好，到底是什么？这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关键。所以我们今天都得救了，我们也是神所拣选的，所以我们正在迈入成为神在生命和性情上最重要与他一世一样的过程当中。因此我们后续所提到的我们的生活甚至我们的工作，就需要根据这个原则，根据这个意向呢来往前。